大家好，今天是除夕，我说再买点补点水果蔬菜的哈，出来哈，这一看呢，马路上还挺清静的。每年这个时候，我记得都是你来我往的，大包小包的往家里买。哎，今年给我的感觉跟往年不一样。哎呀，真是人明显的少啊，每年的这个时候都排大队呀，都是。春节还连市，赣南脐橙2.98元。哎呀，今年这个橙子是真便宜啊！赣南的这个，每年这个时候这样的橙子得5-6元一斤。西霞、富士9.9元，今年的苹果都挺贵的。秋香苹果，哇，15.8元一斤，不过是挺漂亮的。哎，姐姐，这个怎么卖呀、啊？这车厘子79.8元一盒是吗？一斤哦，一斤好吗？这79.8元一斤，这小的呢？小39.8元，哎，都是39.8元。冰糖橘多少钱？6.98元。啊、哦，看看这西兰花多少钱一斤？哦，4.98元。长茄子7.9元，香菜7.5元。甜豆11.8元，蒜苔11.8元，荷兰豆11.8元，油菜3.98元，大蒜7.98元。大家听外边放炮放花的声音了吗？我们吃完了年夜饭啊，哎，我们家不是住着高层嘛，我们家住在10好几层。哎呀，打开窗户，然后就好像跟我们家那个放的这个礼花似的，真漂亮。我给大家放一段。这么漂亮的烟花哈，看完以后，哎呀，真有那个过年的气氛啊。本来哈，我早上起来给大家也拍了哈，拍的那个就是我们天津除夕这一天的这个菜价、水果的价。哎呀，我一看也没有年味儿，我都不想给大家分享了。哎，吃完饭一看放花，哎呀，马上点燃了我那个过年的这个热情了哈。我今年的年夜饭哈也很简单，儿子发的一些那个什么就是半成品的菜，我就直接热热，然后呢自己再切点就是家里的小青菜再炒炒，哎，很简单。我觉得啊，现在这个年吃的是越来越简单，也不像以前似的，哎呀，弄了一大桌子，然后这一个正月里光打死这些剩饭了哈。现在不这样了，挺好，其实这样挺好的。刚才也说了，本来就不想分享了，要是早知道有这份哎热情呢哈，我给大家简单的拍拍年夜饭是吧。哎，这也没拍，这不我赶紧洗个澡，然后换上我这个大红的这个居家服，里边里里外外我都换好了啊，穿的都是红色的，高高兴兴过大年。明天就是初一了，在这儿呢我也给大家哈提前拜个年啊，感谢我的网友粉丝朋友们这几年来一直对恩娜姨的支持，也祝大家啊2024年啊健康平安，事事如意，